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西瓜。这周是更新了一只新老鼠，叫做米可，看来跟米雪儿有点关系啊。从外观上看，可以看出来它是一个战地记者。从这个属性上看，能看出来很多东西啊，就攻击力是5，这个推奶酪也是5，但是这个技巧居然是一个9啊，看来是很吃操作的一个角色啊，非常适合我这样的一个选手啊。可以看到他推奶酪是真的很慢啊。先跟大家说一下他的武器技能，用魔法相机拍一张照片，所有正对镜头的猫或者老鼠会生成一张照片啊，8秒内再按一下技能的话，可以回溯到照片的时候啊。但如果你有护盾或者是虚弱了无敌等状态的话，是可以抵消的。可能说的话还是比较难理解，给大家演示一遍，我是已经是自拍过了，那边留下了我的一个阴影，看到吧，我再按一下的话就回来了。刚刚因为猫咪是背对着镜头，所以它的话是没有回溯回来的，所以这一波的话你看它只要正对着镜头，我再按一下的话是我们两个一起都可以传送回来的。当然队友也是可以享受这个回溯的过程的，当猫咪把它打得很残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个回溯去把它给救下来啊。你看这样回溯之后它就血量就变满了，但是手里的道具扔了之后它是不会再变回来的啊，这个大家要注意一下。然后我就产生了一个奇怪的想法，你说我在猫咪绑火箭之前拍一张照片能不能回溯呢？答案是不可以的啊，不管是手里的老鼠还是手里的道具都是不能回溯的啊。如果大家是在实战中的话，建议大家还是提前使用相机会比较好一点，因为它这个前摇真的是太长了啊，还是那种不能取消的前摇啊。如果说你已经被猫咪追上的话，你是真的很难再用出来了，像我这样的话会更加好一点啊。技能升到2级之后会使用一个更强的闪光灯啊，拍摄时正对面镜头的一个敌人的话会收到一个额外的伤害和一个失明的效果啊。3级的时候会减少一个冷却的 CD， 通俗易懂好吧。然后就是他的一技能开始采访，采访期间呢是一个免控的状态啊，范围你的敌人会有一个小小的减速，采访期间敌人如果有不良的行为会被记录成素材，最多的话可以叠个5层素材，终止后可以通过再次点击进行报道，拥有素材的敌人会受到伤害和晕眩，但是手里的道具和老鼠呢是不会掉落的。可以看到他头上的话已经是有4层啊，5层素材了啊，他只要在我们的可视范围内出现不良行为就会成为一个素材啊。然后我们在引爆之后，你看可以一个晕眩还一个伤害。然后他这里有个坑爹的点，就是他采访的时候不能交互，他这里技能上没有血啊，我以为哎采访的时候有一个免控，那我直接采访救援的话那不是无敌了。然后我过去才知道原来不是这样子的，不能交互啊。2级的时候技能冷却 CD 降低啊，采访期间的移动速度得到一个提升。3级的时候采访的过程中每隔3秒为敌人叠一层素材。然后说一下他的被动啊，1级被动的话就是增加他的一个视野，加完之后这个视野明显大了许多啊。2级被动在米雪儿附近的敌人会标记一个省时的状态啊，就是在5秒内会暴露他的一个位置。然后就是他的一个3级被动了，被打了之后他会有一个加速的效果，这个加速的效果一般般吧，不是说特别的明显啊，只有一个差不多5秒的时间。说实话他就是跟逃窜一样的一个效果，但是比逃窜的话差太多了。我还以为新老鼠有多强呢，这大早上起来就开始刷任务白嫖角色，都用了1个多小时，对吧，好不容易刷了新角色之后开开心心去天梯，然后就是各种连跪呀、啊，这怎么能行啊，这老鼠这个强度真的有点弱啊。他这个1、2技能的这个强度本来就很一般，但是他这个1、2技能的前摇却很长呀，伤害又不高，这个奶酪又推不动，还那个9的技巧，我也没觉得这个技能有多厉害呀。哎，好了，这就是我对新老鼠的一个整体评价，你们觉得呢？